110年6月11日深夜1时46分许，一名王姓男子50年次，与其妻女共同骑乘2部机车前往南港区台北市立联合医院忠孝院区。那在前往医院的途中，其妻女发现王明未跟上，随即返回原地查看，发现王明骑乘机车在南港区东兴街113巷口因为身体不适自摔倒地后昏迷。那其女儿立即在现场为父亲实施 CPR， 并通知警消到场协助救护。那王明经救护车送到医院后急救无效死亡。那警方到场进行处置，并通报卫生局。有关裁剪部分，则由卫生相关单位进行后续处理。